你接受了他的缘分，就要对他负责。蜀道山青，幽篁西鸣。在这拥景之下，穷奇会众，战术称霸。亘古通今，唯胜者留名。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！我要的东西，我必得之。这枚戒指，就是你只身来到蜀中的原因。我帮你一起找吧，毕竟我们也算是一条绳上的蚂蚱了。蜀道难行，由我来带路吧。遇上找茬的，别怕，我采花镖局最强镖头，可不是浪得虚名。你方才说，你是花一山名幽门的花老大。看你手无缚鸡之力的样子，竟还能占山称霸！敢对我们老大不敬，兄弟们杀！闹够了吗？刀剑无眼，你还不过来？为什么护你？我的东西，我不护谁护？